好，刚刚同学问到一个问题，这很好哦，就是如果你在这边，你看我这边有一个这样一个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我要复制这个投影片，你可以按右键直接复制，然后呢贴上，粘贴，有吗？好像没有哦，怪怪的，对不对？来这边，我们点到它。但是呢，你要注意一下，点到它的时候，请你滑鼠滚轮往后推一点，因为呢，它事实上是有一个框框的，有没有发现外面有个框框？这就是我们的路径哦。但是你若点到它，直接复制，Ctrl 加 C，Ctrl 加 V，有啊，有复制到啊，路径复制到了，有没有？里面内容没有，那这个时候怎么办？平常我们按滑鼠的左键，如果点到物件是编辑，点到空白地方拖曳，是不是就移动了？如果你想要把这里面的内容选起来，怎么办？你只剩一个按键还没按到而已，右键嘛，啊，这样子，Ctrl 加 C，Ctrl 加 V，你有没有觉得好像比较多一点？这样了解吗？你用右键可以把你要的那个物件框选起来，就可以复制出来了。哦，这个是我们在用这个部分比较不一样，这个跟 Prezi 也是一样。好，它也是在复制的时候也是要用这种方法，就是用右键，好，用右键的部分哈。好，这个是补充一下的。